啊，打那么多，都拉肿了。你这一次是还会，这次磨，现在真的是越来越没有老少了、啊。我承认自己老，我就尊重你。我承认我老啊，那我也不尊重你。哎，啊，你这一次去日本还会用粉红色眼影吗？你管我！出来展示。打一点嘲笑我。毕竟我是 idol 王一博，跟演员肖战不一样。三点了，那就是我的 idol 装，跟演员肖战不一样。三点了，外面垃圾捡一下，搞一下。这什么都看见了？对，看见了，都淹死你的。我还是喜欢，当然演员肯定会看不惯、看不上，就是 idol 的装。所以说我没办法，我是 idol 王一博，跟演员肖战不一样。牛逼。但是我还是喜欢清淡的你，浓妆艳抹，我觉得，对啊，就是演员就看不惯爱豆的那种妆。大兄弟来了，你真的，你说话很喜欢上升到一个层面。我是觉得你这样清清淡淡挺好，浓妆艳抹会感觉你整个年纪很大，而且男生浓妆艳抹不好看。你自己也觉得呀？为了生活嘛，对不对？我觉得还好。你也说过你不念话吗？可以念，但是不会画语，不会画语，其他语色，那也会画蓝吗？不能，毕竟你是演员。不带。不会骑自行车，反正可以啊，是吧？不会倒。马卡巴卡。好、哦，那咋办？在这上路。Get over 啊！哇、oh, ，quite good，quite good。啊呀！奥利斯基啊！